孙亚柔，你去通知一下欧阳同学，让他来我的办公室。我通知雨生。是欧阳同学。以后在课堂上不许心猿意马，知道吗？嗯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要我通知雨生，我该怎么说？你不去啊？那我去。哎，我去。可是，我要先练习一下。雨生，钟老师，我看见雨生了，他好像往教室去了，快去说啊！还挺帅的。现在就去吗？钟老师刚才说的就是现在啊！啊！可是我还没有练习好啊！那你不去，我去。哎，我去。喜羊羊。等等，那个，他有话对你说。不是我，是他。钟老师让你去他办公室。我？为什么？他也不知道。你刚才怎么了？完美，十分的完美，颜值高，成绩好，北大清华如探囊取物，你将带动整个高2一班的升学率，成为明堂中学的金字招牌。你为什么从市重点的石市中学转校到明堂中学？这都是我妈妈的安排。